国好声音上周学员四强晋级赛圆满落幕，至此好声音全国16强出炉，能进入导师战队四强的学员都是实力非常强悍的歌手，他们不光嗓音独特，天赋音乐才华，而且在舞台上的表现力也是非常完美的，宛如一个已经出道的知名歌手。尤其是谢霆锋战队的刘俊格，刘俊德作为谢霆锋导师战队最强学员，和打包安琪不相上下。可是就在好声音导师对决赛即将大幕开启时，网爆出了好声音全国七强的学员名单，其中谢霆锋战队的打包安琪不打包了，就剩安琪一人。这样一来，刘俊格则直接成为了谢霆锋战队最强学员。刘俊格其实在盲选之后他就已经被很多网友预言定能夺得今年的冠军头衔。刘俊格九年合音歌手的他，唱功了得，嗓音独特，在场上的气质和气氛完全不输于已经成名的歌手，而且他的歌声娓娓动听，洋洋盈耳，已经具备冠军的音乐素养，也具有歌手在舞台上的魅力。同时这份全国七强的名单中也透露出了李健战队的赛事情况，他最惨就只剩诞增尼玛一人。对于今年新加入的导师李健，网友也有很多话要说，从最初的学员盲选到四强晋级赛，再到接下来即将开启的导师对决赛，他表现出来的一个音乐人的素养是极高的，他战队的学员也都是实力强悍的唱将，可是最终却惨胜一人。但曾尼玛这个异域风情的藏腔歌手有着天籁之音，歌声悠远悠长，空灵而又动人，而且他在演唱流行歌曲时把藏腔的技巧融入进去，使得歌声更加有意境，深深地打动了观众和导师的心。那么对于本季冠军热议学员刘俊格，但曾尼玛谁将赢得这场空前的赛事，走向鸟巢？